趁爸爸不注意，把导航换成自己的声音。注意，步美语音破案导航上线啦！快，哥哥姐姐，和我一起出发吧！赶紧还原现场。哎，来了。哎，你这又录啥呢，在这？哎呀，记录美好生活，你专心开车。右转。哟，这是用的哪个小姐姐声音这么甜？啥小姐姐？不用那个谁吗？谁啊？于谦大爷。什么？刚刚那女的是于谦？爸爸肯定偷偷换小姐姐语音包啦！什么小姐姐？就是于谦。规定车道就是我们最安全的行动路线。哎，这不就是那个步美的声音吗？你才听出来？不是，我第一下就听出来了。那你还说是于大爷？哎，你们啥时候录的这个？你就说帮帮不帮帮，棒棒！我就问你，咕嘟咕嘟嘟。